我叫林雨，30岁，是一名普通的办公室职员。生活在都市的快节奏中，我习惯了日复一日的单调。直到那个夏日的午后，一个意外的事故改变了我的生活轨迹。那天，我家里的下水道突然堵了，水流不畅，厨房里积水成灾。心急如焚的我拨通了修理工的电话，没想到接电话的是一个名叫韩立的男人。他声音低沉而稳重，给我一种莫名的安全感。韩立很快赶到了我家，穿着简单的工作服，手里拿着工具箱，显得干练而专业。当他走进我的厨房时，我注意到他浓密的黑发，微微凌乱中透着一股随性。那双干练的手握着工具，灵巧地修理着下水道，而他专注的神情让人不禁多看几眼。此刻的我心中涌起一种奇妙的感觉，那是一种久违的期待与渴望。韩立的修理手艺非常好，没过多久，厨房里的水流畅通无阻。他微微一笑，擦了擦额头的汗水，露出了洁白的牙齿，整个人散发出一种令人心动的魅力。那一瞬间，我竟然忍不住心中暗自感叹，这样的男人真是太吸引人了。为了感谢他，我邀请韩立喝杯水。他坐在厨房的椅子上，随意地打量着四周，言谈之间流露出一种轻松自在的气息。随着我们交谈，我发现韩立并不是一个简单的修理工，他有着丰富的生活经历，曾游历过多个国家，满腹见闻。他的声音温柔，透着一丝男人特有的磁性，让我在不知不觉中被他吸引。那天的对话让我觉得时间仿佛静止了，我们聊得尽兴，彼此之间的距离在不知不觉中拉近。随着韩立的离开，我的心中却留下了一丝不舍。这样的感觉让我感到困惑，我从未在生活中遇到过这样的人，仿佛他的出现瞬间点亮了我单调的生活。几周后，我的家里又出现一些小问题，厨房的水龙头开始渗水。我毫不犹豫地拨打了韩立的电话，他依然是那个熟悉的声音，依然充满自信。再次相见时，他依旧穿着那身简单的工装，给人一种可靠的感觉。我开始期待他的到来。这次他在修理的过程中，偶尔与我交换几句轻松的玩笑，让我忍不住笑出声来。随着每一次的见面，我们之间的互动愈发亲密，似乎心灵的距离也在慢慢缩短。我发现自己对他产生了一种微妙的依赖，仿佛在他的身边，所有的烦恼与压力都能烟消云散。韩立总是那么耐心，他不仅修理了水龙头，还教我如何解决日常生活中的一些小问题。那一刻，我开始意识到，原来他不只是一个修理工，而是一个可以依靠的人，一个能够带给我温暖和支持的人。在接下来的几个月里，韩立成了我生活中的常客。每当他来到我家，厨房里总会充满欢声笑语，一起做饭，彼此分享生活中的琐事，甚至一同探讨一些有趣的话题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我对他的感情渐渐加深，那种依赖转变成了一种渴望。某个傍晚，我们在厨房里一起做晚餐，韩立从冰箱里拿出食材，阳光透过窗户洒在他的身上，勾勒出他坚毅的轮廓。我忍不住暗自感叹，原来一个男人的魅力并不仅仅在于外表，更在于他身上那种从容自信的气质。我们在厨房里一起忙碌，偶尔碰到手指，那一瞬间的电流让我心跳加速。我开始注意到他对我的目光中透出一丝柔情，仿佛在等待着什么。我能感受到彼此之间的气氛渐渐变得暧昧，心中的期待与渴望交织在一起，越来越浓烈。就在一个夏日的夜晚，我们结束了一顿丰盛的晚餐，坐在阳台上，微风轻拂，空气中弥漫着食物的香气和夏夜的热情。韩立突然靠近我，目光坚定而温柔，他轻轻握住我的手，手掌温暖如春。我的心瞬间被点燃，那一刻，所有的犹豫与顾虑都消散不见。我的内心涌起一股强烈的渴望。在那一瞬间，我感受到一种前所未有的亲密。韩立缓缓低下头，唇瓣轻轻触碰到我的唇，温柔而坚定，仿佛在询问我是否愿意回应他。我不由自主地闭上了眼睛，身体不由自主地向他靠近，感受着他的温度与气息。那一刻，仿佛全世界都静止了，只剩下我们彼此的心跳与呼吸。在这个属于我们的夜晚，所有的情感在此刻交汇。我感受到他的手轻柔地划过我的肩膀，逐渐靠近我的腰间。
那种触感如同火焰般温暖而热烈，点燃了我内心深处的欲望。我们的身体紧紧相拥，仿佛要将彼此完全融入对方的世界，体验那种难以言表的亲密与激情。随着夜色的加深，我们在阳台上的拥抱愈发热烈。韩丽的双手开始不安分地在我的身体上游走，我的心跳如擂鼓般加速。我们沉醉在这份亲密之中，忘却了一切的顾虑与不安。房间里的空气逐渐变得燥热，仿佛被我们彼此的情感点燃，久久不散。然而激情过后，我的心中却逐渐升起了一丝不安。韩丽似乎在我们之间设下一道无形的界限，她对我的关心如往日般温柔，但在这亲密的关系中，我却感到了一种难以言说的距离。每当我试图向她倾诉自己的感受时，她总是轻描淡写，仿佛在回避些什么。这种疏离感让我内心感到愈发焦虑。我开始思考，我们之间的关系究竟意味着什么？是爱情，还是只是一段短暂的激情？我渴望进一步了解他内心的真实，但又害怕这种探索会将我们之间的关系推向不可挽回的深渊。我对他的依赖变得愈发明显，而韩丽的态度却越来越模糊。他开始时常消失，有时忙于工作，有时则不知所踪。我不知道该如何面对这种变化，心中充满了不安与疑惑。终于有一天，我鼓起勇气，决定与韩丽摊牌。阳台上的微风轻拂，阳光透过树叶洒在我们身上，营造出一种温暖的氛围。但我内心却泛起一丝寒意，仿佛预示着即将到来的风暴。我凝视着他的眼睛，试图从那双深邃的眼眸中寻找答案。然而韩丽却沉默不语，仿佛在内心与自己进行着激烈的斗争。他终于开口：我很珍惜我们之间的关系，但我过去的经历让我难以完全投入。他的声音低沉，仿佛那字句中隐藏着千言万语。那一刻，我的心猛然一紧，所有的期待与希望瞬间坠入无尽的深渊。韩丽的言辞如同锋利的刀刃，划破了我心中那种愈发浓烈的依赖与渴望。在他面前，我意识到自己多么渴望他对我的回应与承诺，却又无力改变他内心深处的纠结。我明白，他心中始终存在一道无法逾越的鸿沟，而我似乎只是他生活中的一段插曲，无法真正走进他的世界。此刻，我内心的失落与挣扎交织在一起，仿佛在倾诉着无声的告别。虽然我们之间有着短暂的激情与温暖，但我逐渐明白，这或许是我们关系的终点。感情的纠葛让我明白，爱并不总是拥有，有时放手也是一种智慧，是为了彼此更好的未来。告别的那天，我收拾好行李，心情复杂地准备返回自己的生活。韩丽静静地站在门口，眼神中流露出一丝不舍与迷茫，仿佛想要挽留我，却又无能为力。我们的目光交汇的瞬间，我心中涌起一阵难以言说的情感，仿佛时间在这一刻静止。或许我们都需要时间去找到真正的自己，我轻声说，尽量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平静。尽管内心充满了不舍，我却明白，若继续留在这里，只会让彼此的痛苦更加深重。我们之间的联系似乎只能在回忆中延续，而我将带着这段经历重新开始自己的生活。走出他的门，我感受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轻松和解脱。曾经的心痛与依赖在这一刻渐渐褪去，取而代之的是对未来的期待。我开始明白，爱与被爱并不是人生的全部。真正的成长是在经历了失去后，能够重新站起来，继续追寻自己的梦想与幸福。时间流逝，我慢慢学会放下，试着回归自己的生活。在工作的忙碌中，我逐渐找回了自我，开始重拾摄影的激情，走向更广阔的世界。每一次的快门都在记录着新的风景、新的故事，心中仿佛有一道光芒在指引着我前行。我也开始重新审视自己的感情，虽然韩丽的身影依然在我的记忆中挥之不去，但我知道过去的那段经历让我成长，让我懂得了什么是真正的爱。随着日子的推移，我不再是那个脆弱依赖于他人的女孩，而是一个学会珍惜、懂得独立的女人。最终，我明白，生命的旅途不会因为一段感情的结束而停滞，每一次的告别都是为了迎接新的开始。而我将怀抱这份曾经的美好，勇敢追寻属于我的未来。